家好，我是冯小厨，今天分享三款夏日饮品，喜欢的朋友赶紧学起来吧。首先准备熬果糖，150克冰糖，150毫升清水，比例是1:1。朋友们，奶茶店一般都是用那种果糖，是那种买的那种果糖，但是家里面没有的话，我们就用这种冰糖来熬，口感也是一样的。把冰糖熬化过后，我们再煮5分钟，让它更加的粘稠。好了，我们关火给它放凉。现在我们来做第一款饮料，也是比较费时的，所以我们就安排在前面。我们准备的配色是火龙果跟芒果，这样子搭配会更好看。我们先把火龙果切开，取出果肉，火龙果肉260克，这个芒果我们也是准备了260克，倒入破壁机中，加入60克果糖，50毫升直饮水，加入240克冰块，打成芒果汁。一定要榨成像这样子稠稠的状态，然后倒入容器里面备用。现在我们榨火龙果汁，加入60克果糖，240克冰块，最好是先点炸几下，这样子好炸。朋友们，因为火龙果的水分比较多，所以不用再加直饮水了，芒果才需要加50毫升直饮水。榨成像这样子的，摸起来有一点点冰沙的感觉。现在我们两款饮料汁就做好了，现在准备要装到饮料瓶里面。其实我有一点点怕，因为我好怕等一下生疏了倒得不好，好紧张。我们把芒果汁垂直给它倒下去，差不多这样子。朋友们，倒上层的果汁就一定要这样子45度斜的，这样我们的第一款饮料就做好了，芒果火龙果。有的人拿着在手上这样子拿去逛街呀、啊，都颜值超高了。我们现在来做第二款饮料，西瓜椰奶，也是我最爱最爱喝的一款饮料，超级好喝，推荐给大家。这个是我们那个时候在饮料店用到的三花淡奶，还用到了这个椰浆，这种什么牌子的都可以，只要是奶茶店专用的都行。加入西瓜100克，椰浆25克，淡奶15克，果糖30克，冰块130克，直饮水100毫升，给它打成西瓜汁，打差不多10秒左右。装瓶之前，我们要把这表面的泡沫给它捞掉，装入饮料瓶里面。这样我们的一个西瓜椰奶就做好了，粉粉的，是不是特别少女心？现在我们来做第三款饮料，是非常适合夏天的百香果养乐多，小孩子超级喜欢。先把百香果给它切开，取出果肉，大概需要30克左右。雪克杯里面加入200毫升直饮水，打开一瓶养乐多。本来我们之前那个饮料店大概只加70毫升左右，会留一点点，但是我们自己家里面的喝，所以说豪气一点，100毫升全部加进去。加入30克果糖，30克百香果，130克冰块，开始摇。这个雪克杯还是我们奶茶店剩下来的，因为很多东西都被盘点给下面一个租客了，所以说留下来一些比较小东西的我们留下来了。这个破壁机也是我们当时奶茶店里面的，大概摇20秒左右就可以了，倒入到饮料瓶中。我打算这个我就不给大家品尝了，这个给三个小孩子喝，我就品尝一下这一个吧，教大家怎么喝这一款。这个西瓜椰奶准备给我婆婆喝，她喜欢吃西瓜。喝之前给她上下摇晃，有芒果的香味跟顺滑，而且还加上火龙果的那种有一点点冰沙的感觉，超棒。百香果喝了非常好哦，水果，水果，百香果，百香果，好喝吗，妹妹？有点慢，
好啉，那个天时就啉得中。啊，好啦，本期视频我们到此结束啦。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关注我，我是冯小厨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